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一小学盲解。这次呢，要和大家分享的是魔术方块有异音时的处理方法。先说一下最高指导原则，基本上超过90%的异音是完全不影响手感的，而且发声来源变来变去，要解决需要相对高的成本。但其实你只要转得快一点，让高速转动时的塑胶碰撞声去盖过它就好了。如果你就是转不快，也还有很多解决方法。例如买颗最贵的方块，声音也会从心灵上感到好听。首先第一个，也是最常出现的声音，是弹簧摩擦发出的声音。这声音肯定是对手感没影响的，也不用担心这声音会不会是弹簧磨穿塑胶的预兆，所以建议不用处理。真打算处理的话，你需要拥有一瓶小丸号轴心油，没有替代方案。找到发出声音的那个面，中心盖打开。这个螺丝里面弹簧的部分，通常就是状况来源。用轴心油加约半个到1个水滴的量进去，千万不要多加，不然这个螺丝会直接报废。如果手不稳会点歪的话，可以额外买个小针头处理。完成后，维持这个面朝上，然后一直转它1分钟，之后静置约2分钟，基本上状况就解决了。不过因为加完轴心油后，这个面会明显滑顺许多。为了让整体有均衡的手感，其他5个面也都要做一样的处理就是了。下一个常发生的状况是掉磁，基本上方块落地后就很容易出现。要找到声音来源，要靠一点逻辑去做删去。简单判断一次给各位看吧。我手上这颗方块在下方2层会出现磁铁声，于是可以认定最上层是正常的。接着再随便将1层移到上方后测试，声音还是出现在底层，因此也可以排除这3颗。注意是只有这3颗，中间层还在可能的列表中就是了。然后测试右边层后，发现声音位置改变了，所以其他全排除，仅剩这5颗。这时候呢，基本上仔细听就可以找到了。真不行，就再用一样的逻辑去删。还是听不出来的话，就碰运气乱猜了吧。这样只有1-2颗磁铁掉的情况，我觉得就直接把磁铁丢了吧，基本上感受不出转动差别的。那如果你想要救，就是文具店随便买瓶保丽龙胶，把2颗零件合在一起，磁铁丢上去吸住后，直接一整坨挤下去就好了。其他阶层的方块掉磁也都可以用相同的方法处理，没有太多例外。下一个是特定位置出现的卡顿声，通常发生在新买的方块，这个高几率是内部毛边导致，转久了就会消失。手如果够力的话，是可以把卡顿的层用力压紧，来回转个100次。最后一个常出现的声音是碎零件，也是摔到后比较会常出现。这个就没有技巧了，自己努力去摇方块，去听声音在哪里吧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次分享的内容。这里是一小学盲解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